一刻精选，好知识就在耳边。绪论一，人生就像打地鼠。你玩过打地鼠吗？这个游戏很简单，游戏机上有很多洞，地鼠从洞里探出头来，你拿锤子把它打回洞里，然后又会有另一只蹦出来，你再用锤子把它打回去，然后等另一只再从另一个洞出现。如果你在限定的时间内打到越多的地鼠，代表你越厉害。如果在时间到之前全部的地鼠都打到了，那就代表你赢了。不过普遍来说，赢的几率很低，这种游戏当然不会让你轻易过关。人生有时候就像玩这种游戏，让人全神贯注，但又无法预测。你会觉得自己该要有办法应付人生中的每一件事，但问题总是说来就来，没规则可言。所以如果你缺乏策略来处理人生中的问题，你只能见一个打一个，赢的机会也会非常渺茫。也许你会问，如果人生都没问题，是不是比较好呢？那可不一定。如果这个世界上什么问题都没有，应该会很无趣吧。毕竟解决问题让我们变得更好、更坚强、更快乐。问题逼我们用不同的角度去看事情，激发出自己不知道的潜能，甚至重新思考人生要怎么过。很多难解的问题都牵涉到该怎么做才对。当你问自己我该怎么做的时候，其实你真正的问题是我该怎么做才对呢？知道怎么做才对并不是简单的事，有些时候即使知道怎么做才对，也有可能没有勇气真的去做。你可能不敢跟家人或朋友讨论遇到的问题，或是担心做了你认为对的事会让自己孤人怨，或是你总是在烦恼别人会不喜欢你。不管你做了什么或是没做什么，人生不可能没有任何问题，想出一套策略来对付各种难题才是正确解决之道。解决问题的方法可能有很多，不可能每一种都一样好。玩游戏也有比较好跟比较烂的玩法，你可以做什么事并不代表你就应该做。接着我会告诉你五个万用的准则。无论何时何地，当你遇到问题想问自己我该怎么做的时候，都可以根据这些准则来判断怎么做才是对的。重点不是让你变成圣人，而是如何过一个充实的人生，并且做一个让自己感到骄傲的人。